当节目开始进前，有一个真实用的小撇步，甲大家讲：你真会当看到荧幕下面有一个信息窗口，有一个留言连结，请你着5星评价。那如果你听完超级介意，你嘛会当互我抖内，请我食一顿碗粿。所会讲的，从 Podcast。台湾人讲的《聊斋》，有争议的妖狐鬼怪，所会讲互你了解。本节目的由松 Podcast 独立制作，题材讲第12篇，孤酒三怪。张압中曾经伫铁工衢州做过兵。伊讲这衢州每当暗时来临的时阵这老百姓拢唔敢伫外面热说，因为衢州有3怪，其中一怪是钟楼顶面有一个独角的恶鬼。伊这相貌灵恶，逐斗若听到有人对楼骹经过，伊就走落来甲人惊。而且只要看过恶鬼的人，无死也半条命。第2怪是这城中有一座池塘，到了暗时对这个池塘就会伸出一匹白布出来。若有人要经过，看到这匹白布，想要甲捡起来的时阵，这匹白布就会甲这个人放入去池中甲这个人淹没死安尼。第3怪是一只악鬼，只要一日夜，这池塘边完全拢无声。那如果有人听到这只咧叫，念伊就会破病。